是政治，不是财经，不是体育，欢迎收看今天的就是娱乐，我是怡佩。今天是11月3号，我们赶紧来关心今天娱乐圈的大小事。当然，再过不到几天，下个礼拜五就是1111，也就是大家俗称的单身节，还有光棍节。所以呢，在这个时间呢，如果说你是没有男女朋友又还没结婚的，就尤其是在演艺圈，不免要被记者抓来严刑拷打一番。所以我们就是娱乐第一个被我们逮到的就是陈乔恩。马上又到了一年一度的光棍节，所有单身的明星们都准备好再被进行一个拷问的动作。黄金剩女陈乔恩也难逃这波劫难。没有，我其实我真的是很享受就是单身的自由，因为我是一个特别喜欢工作的人，但是而且我不急着结婚，因为我想谈恋爱是真的，但是我觉得离结婚可能我并不想要先放弃我现在拥有的自由，因为我很享受现在的一切，所以我不急，都是你们急。但是皇帝不急急死太监啊，旁边的主持人李靖也摆出标准婆妈姿态，使出摸头之后一连串的碎碎念攻击。配他的人也不是没有，但最重要的他如果继续这么忙下去真的就是会单身了，因为你看他这一步接一步的拍，然后妈妈在身边都，而且周围不是同事啊，就是经纪人啊，就是妈妈，所以就是发生那种就是拼那种几率就太低了。好了好了，到底是想逼死谁？正在跟陈乔恩一起拍电视剧的佟大为倒是出了一个好主意。哎呀，艺人脱单是我觉得都会有一个合适的人会在合适的时候出现了，着急是没有用的。对，该过节过节，该那个什么光棍节不是又1111又是什么抢购节嘛，去花钱去那个去那个买东西，然后发泄一下自己的这种这不开心的这个心情。没错，还是佟大哥中肯，没有情人没关系，左手永远都会陪着你。喂，想到哪里去？当然是用来点滑鼠 shopping 啦。就是娱乐，北京采访报道。哎，我们记者，这是稿子是谁写的？什么叫左手一定会有人陪着你？请给我说清楚哦。我们是7点的节目哦，我们的监制在看哦，好不好？喂，不要乱想哦，想太多。好，不过呢，今天要提到说郭靖，很可爱的郭靖，他今天出席了一个公益活动，而且为了公益活动，他还亲手做了一个很卡哇伊的公仔。然后提醒大家呢，如果说你自己有能力的话，也要注意多帮帮身边需要帮助的朋友。而且郭靖在活动上，他还预告了他年底要出新专辑喽。艺人郭靖3号带着自己设计的公仔出席公益活动，仔细一看，这个公仔根本就是郭靖本人嘛，让人想跟着大跳。你看那里有只小鸡哟，小鸡哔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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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哟。有一点觉得很可爱，然后有一种要郊游的感觉。当初得知说要自己创作一只的时候，其实我大概就已经有这个想法了，然后只是说要，因为它其实那个公仔要上色是需要用广告颜料，然后所以我等了一个晚上，先让它干一轮之后呢，再一次的着色，让它可以更显色这样子，所以花了两个晚上的时间去完成它。说到几点换赠品，郭靖也大方坦诚自己是个几点控。有的时候会，就是我也是一个很喜欢几点去换赠品的人，就是如果真的是自己喜欢的，然后觉得很。因为我自己本身也对一些卡通人物是还蛮喜爱的，对。唱红多部偶像剧主题曲的郭靖，即将在年底推出个人全新专辑。这一次其实比较更都会一点点，然后也有自己的一些语言，对。然后我觉得也当然也会有一些之前唱偶像剧的一些插曲、主题曲这样子，所以是一个新的，算是一个新的不同的感觉。因为我现在还没有正式的有造型，所以我也还蛮期待新专辑的造型，希望能够在今年年底之前呢给大家一个交代。就是娱乐台北采访报道。如果你好不容易拍了一个新电影，那新电影 上映的时候应该是可喜可贺，一起跑宣传是应该的嘛。不过呢，大陆有一位影星袁成杰，他的这个新电影的上市宣传会却非常非常的凄凉。为什么呢？因为他拍的这部电影当中有三个主角，袁成杰是其中之一，但另外两个男女主角呢，他们因为这部戏擦出了爱火，两位在趴脱，就没想到这新电影一上映的时候，这两个人哇
分手了。那分手之后就尴尬啦，你不想跟我同台，我也不想跟你同台，那就不然就不要同台。所以另外两个人都没有来，所以袁成杰呢就参加了一场没有主要演员，也没有什么来观看的群众的一场很凄凉的电影宣传会。日前电影《不离不弃》在北京举行发布会，台上找来猛男劲歌热舞，超热闹。可是台下没有人。其实没有关系，因为发布会对我们来说只是告诉大家我们要上档。可是没有大家。那也不是说今天的发布会，说有多热闹，会证明我们电影刷票房会有多好。我觉得最重要的还是要靠口碑，对，是我们的内容。可是陈杰，没有人在听你讲话。好啦，我太夸张了，但是这场发布会真的很冷清耶。除了卡斯本来就不强大，发布会上竟然还主角三缺二。从戏里爱到戏外的男女主角曹云金和江若琳在电影宣传期间突然宣布分手，两个人也都刚好缺席这次活动。短短几个月的恋情不免让旁人质疑，该不会是为戏炒作吧。于是不幸扫到台风尾的袁成杰只好被迫出来给个官方说法。他今天为什么没来啊？最重要的原因是他现在也在医院。对对对，他也在医院。那江若琳呢？我怎么说？对，当然我们都是特别好的朋友，所以这个我今天也不能说太多。可能对他现在正在忙其他的工作，应该是。我只能说，接下来的宣传，曹云金和江若琳应该还是不会同台啦。陈杰真是辛苦你了。就是娱乐北京采访报道。我原本以为这个发布会只是人很少而已，就没想到放眼望去是都没有人呢。我们刚刚坐在现场的别的来宾 ，Po 哥是讲说，搞不好这是不是一种另类的宣传？就电影一上映之后，整个大卖，因为大家都很想要看看这部没有人在宣传的电影到底最后卖的会如何。好，接下来这部电影肯定很多人想看，就是小 S， 然后跟林志玲他们最近不是闹得沸沸扬扬嘛，一起在拍电影。那当然 S 姐最近跟她的表姐巴娜娜一起发了一本新书啦。那除了新书的话题之外，大家最关心的就是说，她跟林志玲在片场斗来斗去，你斗我，我斗你，然后到底斗得怎么样？就小 S 竟然语出惊人的说，如果这部戏拍完之后电影卖得不好，那一定是林志玲的错。国际厨娘小 S 携手她的终极导师表姐 Banana 出食谱书，和大家分享他们的料理小配方。出得了厅堂，进得了厨房的小 S 自豪厨艺了得啊，总能收服家人的胃，更自爆 Anytime 问老公要不要我下面给你吃，老公麦克甚至惊叹 Baby 你没有主持也可以去卖牛肉面为生了。 Anytime 都是说老公你饿吗，我下面给你吃，他很爱吃我下的面。他每一次吃都说 Baby我觉得你没有康熙也没关系，你可以去卖牛肉面。我老公跟我女儿给我很多正面能量，发自内心讲，发自内心。这么有才华，其他女艺人啊，对啊，就退出演艺圈啊。身为国际巨星的小 S， 近日忙着拍摄好友蔡康永执导的电影，与头号冤家第一名模林志玲一起拍片，两人除了要比美，还要比谁比较熬奏郎。一定是要跟林志玲较劲的，因为她是比我早进剧组。然后因为我听大 S 说，到底拍戏的时候要送什么东西才是真正。工作人员会开心，他说咖啡绝对是一定中的。然后后来因为林志玲先进，我是第二天才进，然后就问蔡康永说林志玲有没有送，他说，我说林志玲没送，然后你说怎么可能林志玲没送，他第一名我他竟然没送，我说怎么会有这种人。第一次担任电影女主角的小 S 也透露，希望票房能破亿，如果没有卖好，都是志玲姐姐带衰。我现在就是在跟蔡康永讨论说，要写说他是客串还是零演，然后康永哥就觉得说写零演好像有点太过分，所以可能会写说客串吧。然后我的话就是唯一女主角，希望至少可以破亿。然后如果这部电影，我个人的第一部电影没有破亿的话，我觉得就是因为林志玲带水，林志玲带水，林志玲带水。这是娱乐台北采访报道。回到就是娱乐 Live 直播现场，
我们昨天就是娱乐的节目当中跟大家要聊一聊，如果说在你在今年要计划年假的时候，你要出国去玩，到底要怎么样省钱？没想到这一集在播出之后引起热烈的回响，连我们整个中天的制播组大家都已经在计划旅游行程，而且包括我个人，我昨天回去呢就一直看那个我们昨天的来宾943他的 Facebook， 看到凌晨2点钟，因为呢他里面分享实在是非常多实用的好资讯，所以啦，我们今天加码请到另外两位呢，也是非常会旅游而且很会省钱的，欢迎 Po 哥。哎，大家好。好，另外又欢迎非常辣、非常火辣又非常口条很好的雨蓉。哎哎哎！好，所以啦，今天我们当然要请到943，干脆来当我们的这个固定来宾好了。来，欢迎943。大家好，我是943，就是省来上就是娱乐。好。那个943昨天在分享的那种很夸张，什么环游世界80天只花10万、十万元环游世界，太 over 了，可是不辛苦，对，然后每个人都可以做得到，应该是超到爆吧？没有没有，不超不超，因为都是一般的交通工具，然后是坐别住别人家当客人，对、所以呢，昨天大家听到之后真的觉得好心动。刘柔，你现在还没有机会过来，还在震惊中吗？然后我回来还我知道他的行程就是80天都住在那个人家里，没有他有换、那个就是他男朋友这样，他都不出门，希望有走对。对，所以今天我们要加码，所以请943再来分享别的。不过今天我们分为两大类，一个就是日本线。另外一个就是东南亚线，也都是应该算是台湾人旅游最爱去的第一名跟第二名的地方、啊。对，那 Po 哥，你通常都比较喜欢去哪里玩？其实我东亚、北亚都喜欢，重点是看跟谁去。你只要可以离开台湾，你就喜欢。对，还有一点，如果是跟那种所谓的老朋友，像沈玉琳那种、张维忠那种呢、我们就要去南亚。哦、对，因为那些老人都懒嘛，对不对？很难走，对不对？我以为你们老人去南亚都有做一些别的，没有，就是按摩而已。但如果团购轮椅会比较便宜，对，然后有人帮我们推这样，哎，没有啊。如果是跟辣妹啊，以前啊哈，啊，现在是跟老婆的话，对，我们就要去北亚，因为去买走一些所谓的 shopping 的行程，泡汤 shopping， 对，泡汤赏樱啊，这就是两人浪漫嘛，对不对？跟沈玉琳泡汤那能看吗？对不对？是，所以你就是东北亚跟东南亚一路走透透，都要去，对。雨柔嘞，都喜欢去。我自己本身因为我是马来西亚华侨的关系、所以我经常去马来西亚、新加坡，就东南亚国家、泰国。然后我最近这几年爱上日本，因为我觉得日本真的很不得了，日本很好玩。你不管是夏天、冬天，我觉得每次去的景色都不一样。重点是如果带家人旅行，或者是跟朋友一起旅游，都是很棒的选择。对对，而且重点是因为日本离台湾又近嘛，很快就到了。你说飞机大概飞个2-3小时，你说 Okinawa 什么50分钟就到了。而且现在选择那个航班的班次很多，对对，而且现在联航又开了很多日本的航线，什么的很便宜。据说今天943要来踢馆、因为昨天在我们节目当中，那个安以爱小爱，他分享了一个3天2夜，他去日本的韩馆花了7000块钱、我已经觉得这个价钱很扯嘞，已经很扯了。对啊，你今天要来踢馆是不是？也不算踢馆啦，因为。昨天他那个是算是首航价，也就是说只有那一生只有那么一次。对哦，那今天要跟大家讲的是大概半年一次。的这个机加酒，那为什么会有这么便宜的机加酒呢？第一个就是因为现在台湾的很多的订房网站、比价网站进到台湾来，竞争很激烈。然后呢，他们跟这个廉价航空合作之后，就变成说机加酒哈。给大家猜一下，机加酒台北到东京，或是到大阪，或是新加坡5天，机加酒含税含4个晚上的住宿含税，对，多少钱？机加酒，要机加酒的饭店多高级？对，几星？你可以猜青年旅馆，也可以猜商务。哦、商务旅馆的话，一天我住过东京的话，应该最少要2-3千，2000多，我有住过2000多的，2000多台币。有啦，最有便宜到1000多的有啦。有，对，我觉得如果要5天4夜机加酒的话，最便宜也应该要16000。我自己我有看过在旅游网站上，大概有16000多的那种的谈价。因为东京或大阪的或还有新加坡的旅馆都很贵，对，16000很惊喽。对，但是我刚刚已经说了，竞争很激烈，而且16000你就没办法来踢馆啦。小爱昨天那个比你杀，对啊，就比你杀了。对啊，来东京5天4夜，来回机票含加住宿，对，要多少钱？这个大概开卖之后1-2天你还可以抢得到。来，
到底四天晚上，五天四夜多少钱呢？台北东京，台北到东京、大阪、新加坡这样，8000。哇！对，而且这个是商务。哇！如果你要住的是青年旅馆的双人房的话，大概7000，大概可以有含税哦。真的吗？五天四夜，然后我都有截图。在我文章里面，在我部落格里面都有截图，所以这个是有图有真相，不是我乱讲。我的意思是说，你提供的这个不是说那种什么一年只有一次要抢破头，是半年一次，大概半年一次，然后已经特价了大概2次，从今年开始的才有这种新的很杀的价格，然后更杀的是高雄飞新加坡，所以高雄飞新加坡如果说是机票，通常就是3000-4000，对，它是五天四夜机加酒含税，就是住宿含机票。照样4000多，也太扯了吧！天啊，这个所以他现在的这个货盘价算是廉价航空跟的比价网站，然后合作，对，两个合作的一个算专案吧。对，所以从今年才开始有这么杀这么杀的价，所以你的机加酒五天你可以便宜到8000块。对，那像这个廉价航空是好几家吗？还是说只有特定某几家？每次都不一样。然后有的时候是这一家，有的时候是另外一家廉价航空。那请问一下，这样的资讯我们要去哪里搜寻？就我会帮大家筛选。对，请上我的脸书，你就知道为什么我都是第一个贴的，你就知道为什么我昨天会看他 Facebook 看他两点，因为会上瘾，他都不给你资讯，所以就一定要看他 Facebook， 好不好？ OK， 好狠。好，刚刚这个已经够杀了，但是 Paul 哥也很常去东北亚、东南亚都常常跑，是是是是，你有曾经有抢过便宜的吗？对，因为我说实话，有一次我真的是要试验一下说如果去这个所谓的日本的话，可以有多便宜？对。然后那时候我真的吓到，因为我那时候联航有一家特别联航是大阪出身的联航，就水果航空那一家，然后他每个3个月呢都有一个非常便宜这种东京来回的机票。我那个表弟呢，他抢到这个机票是超夸张的，1800台币，便宜来回，便宜，非常非常的夸张，非常非常的夸张。对，高一点，好，这也可以拍到。对，非常非常夸张，哎，去大阪哦，大阪来回哦，超便宜，而且加20公斤的这个行李哦，1800，这个很扯。然后我也去抢了，但是问题是重点是我抢到是去的时候是900块，但回来的时候因为那个时间比较好一点，所以贵一点，所以是2000块。但重点是加起来这样也才3000块而已啊。1800现在高铁城搭到哪里？台南吧。对，嘉义就要放你下车了，对不对？你都搭不到高雄。对，所以我们把最贵的那个机票解决以后，其他都好解决。对，然后另外一个 呢，我们住这个所谓的胶囊旅馆。哎，什么是胶囊旅馆？哎，大家很多以前看过什么胶囊旅馆，会觉得说脏脏烂烂的，是不是有点可怕？女生在那边会不会有危险？对，哎，我这次去哦，真的不夸张，那个是非常的新又漂亮，完全对我这个胶囊旅馆印象完全改观。重点是它在新斋桥的旁边，直接走下去，吃的、喝的、用的、买的一应俱全。对面还有一个这个莱尔富，所以你买什么东西一应。俱全，你知道吗？所以胶囊旅馆是新的，就对，全新的，然后才1000块台币一晚。重点是，我觉得住胶囊旅馆很好玩的地方是，有地方可以洗澡吗？都有，而且那个洗澡地方非常非常干净，比商务旅馆的地方还要大。然后一个晚上才1000，对，非常大。那个每个人的 shower room 都很大，以外，它里面不是有来各国各地的这些背包客？对，晚上的时候还会有人去买材料来。你们在他的这个客厅里面，他们就直接煮什么，你知道吗？章鱼烧，一堆这个各国来的这个年轻的这些帅哥辣妹跟那个韩国妹子这样。在那边烤起章鱼烧来，这个感觉好好玩哦！对啊，我跟你讲，新斋桥走出去虽然也有章鱼烧，我跟你讲，那章鱼烧买一盒大概要600多块，那家最有名的嘛，对不对？你现在住胶囊旅馆，出去就有别人烤给你吃。对啊，多好！所以一改这个所谓我们讲的这个胶囊旅馆印象，所以真的如果要省钱的话，可以去住胶囊旅馆。然后这个胶囊旅馆的话，如果2夜的话，就是大概2000块左右。然后你再买一个这个一日通的这个地铁券的话呢，大概600块台币左右，你要2天嘛，所以大概1200。然后呢，接下来我们讲说，行的部分跟这个飞的部分跟住的部分我们解决，对，那吃怎么办？对，吃怎么办？有一些小配合要给大家知道，就是说，其实在那个大阪那边有一种黑门市场，它就有点像台湾的这个东门市场一样，它大概5点的时候都收摊，所以你要4点的时候去，它在外面就会摆很多这种试吃的集齐品的海鲜啦，然后海胆啦、牛肉啦，然后草莓啦，还有那个渍物，所以你像逛下来吃完一圈以后，不好意思各位，你已经饱了。完全零元，而且都吃到和牛跟海鲜，还有这个海胆，是没错的。但是 Paul 哥，你觉得你身为一个生活玩家，你现在在我们节目上教大家去那边骗吃骗喝，对吗？有时候那个生活玩家有时候也要挣一些才会吃到好吃啊，对不对？真的，你这样教的，后来每个人去大阪玩，所有人都在那边，所有人都等在那边，都在那边都没有那个出来那个没用钱的，我不要来吃哦，对。对啊。
这个只是建议啦哈。所以后来你去黑门市场吃一摊之后，没有，后来黑门市场就有贴我的照片，说此人勿入。没有啦，真的，他们可以很欢迎让大家吃。霍哥爱开玩笑，他的意思是说，因为黑门市场那边卖什么东西都有，生鲜水果都有，海鲜、啊。我们其实去给人家吃一吃，如果你真的觉得不错的话，也给人家买一下、啊。可以买一下嘛，对不对？一大袋草莓才200多块。是啊，如果真的要什么拉面冻这些所谓的美餐美餐的话，其实日本有很多这种没有地雷的这拉面也好，冻饭也好，回转寿司也好，一餐抓个200块台币，这样加总共加起来的话，才6500而已，太便宜了嘛！才6500耶，那6500你还可以拿个3000多块，如果预算控在10000块以下的话，还可以拿来买一些所谓sake啦、清酒啦、什么东西的，都可以拿来买啊，多好！对，好，刚破哥分享这个，我觉得很便宜。然后刚刚那个943分享的，我也觉得说哇，真的是破盘价，大家要学起来。但是你知道吗？其实去日本，很多人爱去日本，有一些交通工具根本不用钱，只是你不知道怎么利用。我们广告之后告诉你小撇步。如果你趁着假期要安排旅游，尤其是在今年的年假的时候呢，如果你要安排一场旅游又想省钱，其实呢要省机票跟住宿钱是最省的，但是呢有一些小资讯呢你可以把握一下，就可以帮你省掉不少交通费。943要怎么省交通费？比方说现在日本蛮多地方都是可以出借免费的脚踏车。哦，就日本的 U-bike 的意思。类似，但是它不是说你要用一个卡去注册，不用，它通常就是在这个它的车站旁边可能有个观光协会，然后如果它当地很想要推观光的话，它可能就会跟什么 JR Pass 合作啊，或者什么合作，你只要持那个卡啊，或者是说你有什么优惠，或者是进去然后有什么资格啊，你就可以免费借那个脚踏车。对，那我之前在基路关西的基路骑那个脚踏车一路到基路城，那个整个林荫大道非常舒服。哇，基路城很漂亮，白色的。对对对。然后我前几个月呢，去关西隔壁的三重县的伊势，就是伊势神宫的那个伊势。然后我住在车站旁边的旅馆，旅馆里面也通常都会有脚踏车可以免费租借。然后我就骑了那个脚踏车，看你要去伊势神宫的内宫还是外宫啊，或者是说那个的旁边有一个什么老的仓库啊，那其实骑起来还蛮惬意的。所以建议大家，如果你在订日式旅馆的时候，看一看它有没有免费租借免费出借脚踏车的服务。因为有一些日式旅馆它在下面都会标注说它可以免费借你脚踏车，所以你可以稍微注意一下。因为日本交通费其实不便宜，是如果说你有一些景点你可以靠脚踏车骑去的话，是另外一种不同的感觉，又可以帮你省钱，最重要。而且说到日本旅游，谁不爱去日本旅游？雨柔爱的吧，雨柔也很爱去日本旅游。而且我最近几年真的是一天到晚跑日本，对，我才刚从日本回来台湾。我知道，我都有在 follow 你的 Facebook。 我去了大半个月，对，去了大半个月，那么久。然后我这一次的，因为我不会抢票，跟我也可能没有时间去注意一些什么便宜的票，所以我觉得这个时候会比较辛苦一点。就是如果你真的计划要出国，你可能就自己上网去看机票跟酒店，就分开看。因为现在很多人就会懒，然后就包给旅行社或什么，那个钱一定会比较贵。当然，但如果你自己找的话，很便宜。我这一次去大半个月嘛，机票加住宿，然后全部 total 算下来也才10000多块而已。你去几天？我去大半个月，15天哎。对，哇，15天去日本有办法只花10000多？我前面一个多礼拜是在东京，然后后面一个多礼拜是在静冈。然后我要讲的是，我还会怎么省？是到了日本省。对，因为大家都以为想说去日本就是坐地铁坐什么，对对对。可是其实你如果在东京当然 OK， 因为很方便，你要买东西什么，你就是坐个几站就到下一站了。对对对。但因为像我们这次有去静冈，然后是跟家族家人，那可能他们有的年纪大，没有办法走这么远，跟交通可能不是那么方便，我们就租车。可是大家会想说去国外租车的门槛是什么？其实你在台湾只要有驾照，然后你拿去那个监理站吧。对，然后你换那个日文译本，对，你只要有驾照就可以换。对，然后你换了以后，你就到日本就可以当地租车。你看你一台车4个人，你平均换算下来，你比一天坐那些电车啊什么的还要便宜嘛，等于是4个人分，非常便宜。而且他们什么都什么油钱啊都不贵。对，而且你说要拉景点，你要去看一些什么富士山也好，你沿途要到东京也好，就是你都是可以开车，然后老人家也可以休息。对。
但是我要提醒大家，因为我这人就傻傻的，因为我就想说我常常去日本，然后我也很常在日本租车，但是有一次呢，我就跟，因为我们想说其实驾照只要一个人换就好了嘛，那个人负责开车就好，结果那一天呢，我就跟了四个朋友，然后我们想说那群朋友其他人也都没有换过，我就心想说之前都不是我换驾照，那就拜托别人换就好，没想到我们一直以为有英文驾照就可以，因为有英文译本嘛。我之前曾经去过德国，有国际驾照。我跟你讲哦，要提醒大家，如果你去日本的话，英文驾照是不适合，不行，打妹打妹，你一定要去监理站跑一趟，换日文驾照。你碰过的？因为我就拿了英文驾照给到他，说他不接受。结果害得我没办法租车，因为我车已经订好了，但是我没办法租车，所以呢，我就再去跑一趟，又换了一个日文驾照，又花了两三个小时。该跑的还是要跑。对，所以提醒大家，因为在台湾监理站其实大概十分钟，你上网操作一下，他马上就换就好了，就可以了。可是其实刚刚破哥有讲到一个，你是去什么黑门市场？对对，在大阪。对，在东京你一定要去足地市场，后面的厨房啦，东京的厨房。你知道吗？我们这一次去，我们真的是破哥刚刚是说下午四点之后去，对不对？我们是凌晨四点到。对。然后因为他们那个是新鲜的鱼货刚上来，然后有几个摊子是比较热门，大家会想要去吃，会想要排的。我们排到六点，我就先放弃了，因为已经两个小时。四点排到六点。我四点排到六点，我排不到。但我的朋友留在现场排，他排到了八点，他排四个小时，他吃到了。他说他觉得一切都太迟了。是拉面还是寿司？是生鱼片。哎呀，哇天哪！他说去就是一定得吃新鲜的东西，然后就也是吃一圈回来，但我们有付钱。我们是每一摊都不是给人家吃试吃的，对，我们有付钱，有所指哦。黑门市场是破哥，这个黑门玩家去白吃白喝。可是都不贵，我们的足地市场要付钱的，要付钱的，不贵，然后又新鲜，所以一定要去。我觉得足地市场是一定要去啦。如果你去东京的话，你宁可有一天早一点爬起来。最近听说要搬家了，真的，我跟你讲，你那个吃到你真的会觉得你再早起床都值得。对，那如果说有一些朋友说，哎呀，我去这个日本啊、韩国，觉得有点怕冷。那不然我们往东南亚跑好了，对，哎，东南亚又便宜，有没有？又温暖，服务又好，对，服务又好。来943东南亚有没有什么推荐行程，或是你抢到厉害的？这个我要说一下哈，那个因为我有一本书是写马来西亚，马来西亚的各大的旅馆我都去采访过，采访过之后我发现真的马来西亚是我去过的国家当中我觉得住宿最超值的，对不对？最超值，对，怎样超值呢？我讲一下哈，五星级饭店呢，它的价格哈，给大家猜一下，台湾的话，比方说。五星级饭店大概五六千啊，至少五六千，然后高档一点的一万哈。对，可是我现在说的是马来西亚吉隆坡最高级的一家酒店，而且它是古迹改造的，然后它特价的时候可以到多少呢？还蛮惊人的价格。多少？这样，三千。大概是五星级饭店，台湾民宿的价格一个人哈，然后而且这三千还包什么呢？这三千多还包含台币哦，这三千多还包含机场接送哇，加早餐跟晚餐的把费。等一下，晚餐？对 对，早餐也有是把费，而且晚餐真的不错。真的，早晚餐的把费还加机场接送，你就知道多么的超值，而且是五星级饭店。你看雨柔一直在点头，因为他是因为我爸是马来西亚人，然后每一次我们大家族旅游，就是一次去十几个，我爸都住超好，然后那个饭店里面都是早中晚把费随便你吃，还出海干什么干什么。真的，然后我小时候觉得，天哪，我爸好齁呀，拿督吧，对啊，我爸拿督吧。然后长大才知道说，因为马来西亚东西什么都便宜，我爸当然大手笔呀。可是你说马来西亚跟新加坡这么近，但是过了一个桥就完全不一样，两回事。而且我跟大家分享一个撇步哦，通常我们在台湾，通常大家都抱怨说，哎呦，暑假出国啊，超贵啊，因为大家全世界各国都放暑假，暑假都很贵，对不对？我跟你讲，去马来西亚，对，因为马来西亚有斋戒月，刚好暑假那个时候，有一个时期是斋戒月。那斋戒月呢，就他们穆斯林就是比较就白天不能吃东西，对，不能吃东西，那就是不能吃东西。当然就不能旅游啊，所以是旅游淡季。那但华人的店没有差，所以这个时候你去这个斋戒月住宿就会比较便宜。
所以这个就是大家可以去趁暑假的时候，然后再借月去马来西亚，然后 CP 值非常的高。哦，所以大家就学到一课了。如果说挑对时间，暑假的时候，如果你很多朋友喜欢往譬如说泰国跑，是，那你就跟大家反其道而行，去泰国旁边的马来西亚，还帮你省钱。而且重点是，哎，马来西亚食物好不好吃啊？超好吃！对，拉沙那个哦，好好吃，凉的鸡蛋好好吃哦。我没有去过马来西亚，而且又便宜。你有出过外景吗？但我每次都没跟到马来西亚。它的马来西亚的食物哦，它是你怎么讲？你可以马来西亚一个国家，你可以当四个国家玩，因为它又有马来人，又有印度人，又有华人，然后还有华人跟马来人和的，你们不要又翻白眼。不是你蹭血的娘人，我看出来你很饿了。不是，你知道好，我来讲，它一比如说像一大盘炒面，两三人份，你知道合台币多少钱吗？才60-70块而已。那确实好吃吗？超好吃啊！哇塞，而且天哪，好特别！不要再讲，我肚子好饿。我昨天本来一直被他那名字弄的，我说我好想要去订什么什么冲绳到什么北海道。现在你讲马来西亚，我好喜欢马来西亚，一定要去。好喜欢马来西亚，我决定了，今年那个寒假的时候应该要去个马来西亚。不是，哎，那寒假 OK 吗？寒假马来西亚，寒假也 OK 啊，对，也 OK 啊。而且重点是马来西亚就是温暖，温暖的舒服。如果你要去海边，你还是要看时间，对，就是每一年的第四季不要去，因为它会封港。哦，对，海边会封港，要注意一下时间。反正我就问雨柔跟943就对了。好。我们这一趴聊到这里，相信呢已经撩起了很多人想旅游的这个一些什么灵魂，灵魂，对，旅游旅游魂。但是我们还撩不够，我们下一趴要跟大家讲的这个行程讲完之后，如果你现在没有马上上网想订机票，随便你，马上回来。好，今天就是娱乐的节目当中呢，我们来了艺人，还有我们的旅游达人，要跟大家分享说他们的旅游经验，跟大家分享说，如果说电视前的观众朋友，你也想要趁着年假安排出去玩的话，跟着艺人的脚步，我们可以省下一些钱，又可以玩到一些不一样 special 好玩的。刚刚提到东南亚，哇，你们两位都大推这个马来西亚，但是我个人非常爱去泰国，我们两个泰国投一票，对，我也泰国投一票，第一名的那个选择这个旅游景点，对不对？我每年都要去泰国，我也是，对。而且后来到后来，我们一直在选说过年要去哪个国家，最后的结论都是泰国，因为泰国为什么便宜、好吃又好买，然后人又 nice， 对不对？又可以按摩，对，什么都很 OK。要晚上去哪里就随便你按，没有没有，哎，时间到就回家啊，时间到就回旅馆了。他们有些表演真的蛮精彩，我是真的回旅馆了哈。我跟玉林哥那个消失了两个小时是真的。去那个外面这样晃一晃，我们没有要管你们要去哪里，你们男人不是互相包庇来包庇去的。而且重点是我们每年过年的时候都会去泰国，因为那个时候真的是气候也蛮舒服，比较温热温和一点。然后这一次我还特别去选了一个就是昭披耶河一日游的行程，游河的行程非常好。那一日券大概150块，然后从中呢你坐到这个点，一日券才150哦。对，还有分贵的跟便宜的，看你要坐哪一种。对，重点是所以你的那个是一片木板。我都黑鸟市场都吃不用钱的，你知道我会买多少钱？自己划，还要这样划龙舟彩虹里。重点是它里面有30几个站，所以你只要看到你喜欢的站就可以下去，然后下去完后再上船，然后再继续往下一站走。反正那一片木板你自己要去哪里，对，继续逛就好。没有，记得要带大锁，那锁不然会被偷。没有，没有啦，没有，是真的。对，你看郑王宫、卧佛寺、玉佛寺，还有这个所有的这些大皇宫，其实基本上都在那个行程里面。对，然后走的时候一边这样看着这个河片在那边走，然后一边吹着这个凉凉的微风，然后看着两岸的这个各式各样这种景点啊，佛寺或者是皇宫的话，感觉非常非常惬意。然后我就想着你躺在木板上涮水，喂，那不是浮尸啦，喂。然后最后就放醉了，放醉然后七天才会见到一面嘛，没有，大海会浮起来，对。然后就这样顺着这个河这样一直走，一直走。霍哥邓来了，哎呦，来了没有？然后最后你真的要到晚上的时候，我们就可以到那个最后的那一站，就是我们的这个渡轮夜市。哦，渡轮夜市，我知道。好好玩哦，那你现在超好
好逛的，又亮又漂亮，因为它是以前的旧的那个啤酒工厂改编，里面这个超热闹，吃什么喝什么都有。它里面还有很多有点类似像现在台北华山创意市集，对，有很多这种创意小店。我们跟那个玉林哥都很爱去逛里面的，比如说当地的里面的一些衣服啦或什么的。玉林哥一定要强调的名牌区吧？哎，甚至真的雅雅很夸张，那次他说他没有衣服，他当场去做一个限制定做的那个洋装，马上做，然后你看那个服装，不管是什么任何名牌，他都可以帮你订。订好以后，他还会送到你自己住的饭店。对，所以你要走以前，所以真的好好玩，而且好多很方便的地方。你知道你说的那个市场啊，我每年都要去，为的就是它里面在中间有一摊很小家的一家卖手工肥皂的店，因为它的手工肥皂完完全全是用天然的东西去弄，它没有加任何化学成分，就是那个手工肥皂店吸引我每年都要去那边一次，很夸张哎。然后另外我们刚刚就这样游河游外哈。对。重点是花钱的行程来了，好，你需要花钱吗？我还是会花钱的，就是学做泰国菜哦，厉害了吧？这个我没有去过。对，这个而且是增进这个夫妻或情侣感情最好的一个方法。你确定？对，因为一个人的确定，只要你很熟，不要切到手的话。OK OK。对，那个一个人大概1000块左右，看你选的这个课程。重点是一早的话，他会带你整个 team 的人去这个采买食材，跟你讲介绍这个食材九层塔，这个是香茅啊，怎么选怎么选。把所有的菜买完以后，你大概也知道说 idea， 说哎，这什么菜要怎么买怎么买。以后回去以后呢，就开始煮。煮他就会教你怎么煮怎么煮，而且是四菜一汤哦，就可以耗磨一整个上午或下午，因为他有分这个所谓的上午课跟下午课。好，这样做完以后，重点来了，你做完以后除了增进感情，学会这个泰国菜怎么煮，还有学会食材怎么分辨以外，你又省了一餐啊，因为整个大餐直接在那边就吃了嘛，这就是重点。而且重点是你如果煮的难吃也没关系，因为老师也会煮，你可以吃老师的那一份，跟老师的直接换，叫老师吃你，你吃老师的。是有多难吃啊？因为有时候那个下手会啊，就全部下下去。就新香料不会，然后会辣到像流鼻水这样，真的太辣，对不对？所以老师吃的比较可靠，所以就算你不会的话，你可以还是可以吃老师，所以这是我非常推荐。因为这个我之前有听过别的旅游达人有在推荐，但我没去过，好玩吗？真的，我以前觉得说煮出来有什么好玩，但你看煮起来真的很好，你让自己煮出来那种感觉，尤其又是泰国菜，是我们平常比较少吃到，我就觉得说非常非常好玩。是，这是我推荐行程。然后另外呢，我跟你讲，你要讲到重点了，就是你跟玉林哥到底去哪里？这可真的牙不知道有没有在看，对。再看哦。其实那个时候呢，因为雅雅跟我老婆他们两个就去逛街，我说给我们两个半小时，我给你全世界这样。就是我们两个男女要先分开行程，但是我们说真的，我跟玉林哥真的是去按摩，哇，我们就走到一个店，按摩店好舒服哦。但是泰国的按摩不是有分很多种，有加洗澡吧？没有，不是泰国浴，没有泰国睡了。然后那个真的那个选择，玉林哥选的那个是男生的，因为他怕会雅会误会，所以他就选一个男师傅。哎，很奇怪，那男师傅看到玉林哥后，马上从那口袋里面拿出一罐很奇怪的油。我不知道是降头的油还是什么，他说 only you special 这样，然后 special， 然后就开始推，然后一开始都推的是那个脚底都很正常嘛，哦好痛这样，然后慢慢的他开始从小腿往上一直推，一直推，我在旁边看的时候，哎，奇怪，我的那个阿桑都没推的那么里面，他这就推到最里面了，你知道吗？看到该逼了，你知道吗？太夸张了。我讲得太兴奋了，讲得太兴奋了，你想到该冰就很兴奋，又想按摩是不是？对，我想到那个就想要去该冰按摩，那个油就一直推到里面，你知道吗？对。然后那玉林哥就像我刚才一样，因为那个太敏感，你知道吗？那个推推会出事情的。真的。然后说不要，给他100块以后，我们俩就赶快跑。他连选了个男的，他男的都会被骚扰，你知道吗？然后重点好笑来了，我们那天就在那边走，然后很多网友就在那个玉林哥脸上留言啊，玉林哥，你们也来曼谷，我刚刚看到你耶，跟另外一个艺人，我说哎，不错，他也认出我来了，这样他说啊，我让玉林哥说，哎，对啊，我就跟另外一个艺人，他说对啊，你跟蔡明亮大导演一起来看，哎，有差那么多吗？只是个光头戴个黑框眼镜，哎，就是蔡明亮，就是蔡明亮，对，天边一朵云，对不对？他没有说跟小小兵一起，小兵。哎，可是我说实话，跟我去这个泰国真的有好处，下次跟我一起去。对，再多的人潮的地方，只要看到我经过，像摩西分红海一样，那个人潮就这样啪就这样开了。因为每个人过去的时候就这样。傻呀，然后有那个高中女生这样碰到，然后就想啊，往后退，真的跟我去泰国，真的走路有风了。不是，重点是泰国人是没有光头的，是不是？没有，他们那个感觉就是你是和尚。
好，甚至我们玉林哥上次有一次要插队，他还跟他讲说，哎、欸，我是和尚刚还俗，所以我们要先插队，所以全部人都让到一边，这样，然后我们就第一个就上去了，你知道吗？所以跟我去泰国真的有很多好处。哎、欸，真的耶，这样就不用排队啊，多边排队了，因为大家就会特权啊。霍哥如果坐捷运，泰国的捷运是要让位给僧侣的。哎、欸，难怪我就位置坐。我立刻讲，我还不知道我元帅，结果原来是这个原因。下次我们去泰哥都要跟破哥。对，然后每个人都会讲哇，摩西哥好可爱，真的好可爱，好可爱。好，那如果我们如果再往西边要西进一下，我们如果想要到比较高级，如果去欧洲，人家大家都会说欧洲感觉很贵嘛，一张去欧洲的机票应该就可以，我们就可以去个两三趟、三四趟，甚至四五趟泰国跟东南亚。但是一张欧洲机票，你不是只有去一个国家，你可以玩几国。对，我昨天有跟大家提过，现在欧洲机票已经降到一万多块了。什么啦？来回含税一万多，真的真的。而且我已经分享 N 次了，对，不是我乱讲哈。那今天要跟大家分享一个是怎么讲？你可以自己手动让你的机票CP 值变得很高啊。比如说怎么讲呢？通常我们台湾飞欧洲的机票。那直飞当然是最贵了，对。那再来第二便宜就是转机一次，好。那最便宜就是转机两次，好。那如果你时间够的话，比方说你有寒暑假，或者是你在换工作的空档，你有大概两三个礼拜、一个月的时间的话，你就可以呢去买一张欧洲的机票，买一张欧洲机票，专门挑那种有两个转机点的，好。然后呢，尤其最近那个中东的一些航空啊，它要进驻台湾啊，竞争很激烈啊，所以常常在特价。那种呢，我们就去给它选好，选了之后呢，有一个撇步，就是呢，你可以选因为它两次转机嘛，通常第一次转机呢，就会，比方说我们要飞去欧洲，对不对？第一次转机，那如果是中东的航空，它通常会在杜拜或是阿布达比转机，对不对？然后第二次转机就会在亚洲第一个地方，就是说先从台湾，然后飞到亚洲的地方，然后再飞到中东。应该这个图有点顺序，也就是说我们要飞到台湾在这里哈，先飞到亚洲第一个转机点，然后再飞中东好转机点，然后再飞到欧洲嘛，对不对？好，然后回来的时候也是从欧洲，然后杜拜，然后在亚洲第二个转机点。好。这个时候我建议大家呢，你去跟回的亚洲转机点选不同的地方。那怎么选呢？就是说你去台湾，对不对？第一次在亚洲转机的时候，你在泰国，比方说曼谷哈，然后就可以玩刚刚霍哥讲的那些东西哈。然后再来这个转机第二次转机第二个点就是在杜拜或是阿布达比啊。接着你就去欧洲玩，对不对？你要去巴黎啦，去布拉格啦，都可以哈。然后回来的时候继续又在杜拜转机。然后接下来第二次回程的时候，亚洲你就不要再选泰国了，是，可以因为去过啦，对不对？好，那我建议大家一个还蛮好的点，就是新加坡，前可攻后可守哈。新加坡如果往北哈，大概高雄到台北的距离哈，坐巴士啦，坐隔夜火车啦，哈，就可以到吉隆坡，就是马来西亚的首都哈。那再来，如果你往南，从新加坡往南，大概坐船一个小时，船费不会超过1000块，你就可以到印尼一个小岛叫做名单岛，那个是新加坡中产阶级的巴厘岛，听说很漂亮，对，然后是就很悠闲啦，然后治安不错，然后是是落地签啊，所以这样子就是1、2、3、4、5、6个地方。那怎么定好？有两个方法，第一个当然就是你要打电话去旅行社，是，然后对方接电话的一定要是个活人，然后他帮你排。一定是会是活人，对，好，哎，对，然后为什么？就是说，因为你要排时间，因为通常转机是不能停点的。我跟你讲，怎么定呢？待会我们在广告之后要告诉大家，这等一下广告之后一定要听清楚哦，因为如果你一张机票，你想要玩六个国家、六个不同的地点，怎么定很重要。广告之后943来告诉大家。好，观众朋友一定很想知道，我们刚刚提到了一张机票去欧洲要玩六个国家，到底机票怎么订？943。好，我们刚刚有讲到哈，怎么样利用一张台湾飞欧洲的机票哈，然后转机的时候停点，然后出去，然后一张机票玩六国哈。那通常大家就会说，对呀，我转机都在机场发呆啊，为什么你的机票可以出去哈？对，那就是我刚刚讲的两种方法。第一种方法就是你打电话到旅行社，对方是活人帮你排时间。对，怎样的时间呢？就是你从台湾飞到第一个转机点泰国的时候，比方说台湾飞曼谷哈，1月1号，那你请他帮你排，不要当天转机就飞走，你要在曼谷
玩三天，像PO哥那样子，对不对？对。好，那所以就是1月4号，对对对。所以1月4号才要飞到杜拜，就是曼谷飞杜拜。好，那再来杜拜，你可能又想玩三天啊，对不对？好，那你可能1月7号、1月8号之类，你才飞到欧洲。好，看你要飞巴黎啊、伦敦啊都可以。那回来之后也是一样啊，就是你想说，哎、欸，多久啊？然后你在新加坡可能想要多停几天啊，因为你又要去印尼啊，又要去马来西亚，对不对？好，那你就可以这样子定。那总共比方说多久呢？如果你的票是票期是一个月票，你就在一个月之内把它飞完就好了。好，那第二种方法是什么呢？因为像一张机票玩6国是我的第一本书，那时候这个方法大家都觉得啊怎么可能，可是后来越来越多人用了这个方法之后，像订房网站、比价网站还有航空公司后来都新增加一个功能，叫做多停点、多个目的地、多个停点。哦，对对对，就有新增加这种功能。那所以呢，你就可以分段订票。也就是说，像以前如果你订台北到巴黎机票，你只要选哦出发地台北，然后目的地巴黎，这样就好。然后转机点他就帮你排啊。是。可是现在呢，你可以分段，比方说你就可以订台北到曼谷一段。好，然后你就可以自己选啊，几月几号啊，好。然后第二段就是曼谷到杜拜，然后时间随便你选，就是日期你就自己挑。然后第三段就是杜拜到欧洲，好，到巴黎啊，到布拉格都可以。然后回来的时候就是这样，全部都分段。了解哦，大家学起来。如果真的还不知道的话，就上93的那个 Facebook 来详细看一下，还有介绍。但是呢，如果你出国去玩，尤其到东南亚国家，有时候呢买东西是个 kimchi 的问题，而且一定要杀价。要杀价，我跟你讲，我们现场有个闪灵杀手，你也太夸张了。我告诉你，那时候我跟花花去巴厘岛，然后大家就一直提醒我们说，你去巴黎买东西一定要杀价。但是很多年前，然后我们就去乌布，然后我那时候看到就是有那种自己手做的编织包。然后我们就看要多少钱，他说一个大的要100万卢币，然后我跟花两个就想100万卢币，好，那你一个我一个好不好？那我开价哈，那我们两个，你知道我们开多少钱吗？100万卢币哦，对，一个包包100万，我们买两个。10万，10万两个还是20万？10万两个，10万一个5万。你有良心，你还笑我黑门市场吃不用钱？我们就拿两个说 OK OK， 人家小孩要养，要结账了，我们就说10万，他说 No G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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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Go， 就喊我们走，然后我们就说算了，不要买，不要买，然后我们就走，但要走出大门，他说 OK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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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K， 吓疯了。可是100万杀到10万，两个也太扯了。真的拿回来啊！我被黑门气，你被乌布气。对呀，我们下次去乌布的话，就看到又有大头贴了，还有花花。只能与狗不能进入。不过你知道，旅游就是一种 emoji。对，这个对。